你没事吧？哎，干什么的？还好跑得快。完了完了，怎么是他呀？他怎么在这儿？芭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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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芭比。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。哎，小夫，怎么又是你？我那个，嗨，前男友。你别痴心妄想了，我已经有女朋友了。有女朋友？这个女朋友是我给你买好的。对啊，太坏。我答应你好，我是他的正牌女友佳丽。不纠缠你也可以，但是我要确定他有没有资格待在你身边。他赢了，我就离开。成交。失误了。怎么样？有意思。接下来，我赢了，我赢了，眼光不错哦，你赢了。我还得舒服吗？抱歉。害我摔了这么多次，你说怎么办？我不知道。既然这样，那你就做我女朋友，用一辈子了，行吗？这是把渣！你变态啊！都说了再删了网吧，你人呢？不好意思，都是误会。夏姐，让我帮你教训渣男，能不能把地址说清楚？你该不会……哎，没想到还是我邻居，还是帅哥给我丢了缘嘛！我要去追求我的幸福了。哎 ，Lights Camera Action！ 你好，我是你隔壁的邻居，请问你家停水了吗？怎么了吗？他不会是认出我了吧？啊，没事，进来接吧。好，还不快点迷恋上我的美色！追求幸福你就靠这些啊？你一直用的六神温润精粹沐浴露呢，你看看冬天多干燥啊，万一和男生有肢体接触呢？对哦，这款六神温润精粹沐浴露里面含有长白山人参精粹、艾叶和六神原液，泡沫细腻丰富，0%皂基添加，超级温和，还有甜甜花果香气，像我这样白嫩的香香小仙女，男生一定把持不住。别紧张，我们先练习一下。帅哥，给个机会我养你啊。还好我有准备，就是听你的声音好像我刚刚遇到了一个女变态。变态啊，那你可要好好保护好自己，万一被骚啊，小心，这不好啊。有个小变态化了妆和身上的味道却没有变，还说要养我，是你吗宝贝？完蛋了。哼，妹妹别痴心妄想回家了，现在我才是这家的大小姐。凭什么？就算我爸爸离婚了，我也是爸爸女儿。可笑，你算什么东西啊，我们现在才是一家人，爸爸是不会拿钱给你妈治病的。把他给我丢出去。放开我，放开我，我一定会让你们付出代价的。就给你一个印，追，一定要抓住厉言琛。厉言琛，全球第一帝国集团总裁，他吃了药跑不远。为了妈妈的病，不管了。不是，走。你说的一个亿是不是真的？帮我，我会给你一个亿。人呢？说好的一个亿。嗯。佳丽小姐，你母亲现在的病情很严重，必须马上做手术。您看这边的费用。你放心，我有钱。年琛，你说的一个亿还算数吗？当然。我改变主意了，我要帝国集团总裁夫人这个位置。厉夫人的位置可以给你，但一亿就不做数了。好，我答应你。这么爽快，确定不要了？总裁夫人这个名头就够了，我能养活我自己。真的不需要我养你？不需要。真是有趣，世界上居然会有跟你一模一样的人。今年的我会遇见心软的神吗？圣诞年会现场布置好了没有？就差一点点了，这点东西都办不好，真是笨死。齐总，您来啦！难道刚刚愿望实现了？场地我已经布置好了。嗯，别看了，他可是咱们董事长的儿子，就你这村姑的样子，就别想走地鸡变金凤凰了。去，嘿，佳丽，公司的女生听说董事长的儿子要来，都精心打扮了一番，你就打算这样参加今晚的年会吗？可是我不会化妆，跟我来。我今天就给你打造一个圣诞新年装，让你成为今晚最闪亮的那颗星。嗯，
哇，这个眼妆也太好看了吧，我好喜欢呀。当然了，我可是用了我压箱底的宝贝舞动奇迹眼线胶笔，不仅上妆非常自然，而且丝滑流畅，防水还不脱妆，还能当做卧蚕笔使用呢。另一边还自带卷笔刀设计，特别方便，刚好适合你这种不会化妆的初学者，送给你了。还是你对我最好了。行了，飞上枝头可别忘了我哦。年会就要开始了，我们赶紧继续吧。所有人都到齐了吧？抱歉，我来晚了。既然人都到了，那咱们就玩个刺激点的游戏。等会儿关上灯，在场的所有人寻找自己的舞伴，牵手成功的自然组成一对。游戏开始。游戏结束，看来咱们小齐总跟家里还真是有缘分啊。那咱们年会正式开始。总裁，把手给我。啊，昨天那么主动的小野猫，今天怎么变成小白兔了？昨天。苍兰，别让我再看见你。心软的神，你我跳进了我的狼窝，你就别想跑。我中奖了，我当红男明星做一日情侣。是的，您抽中了双台特别活动一等奖，有幸能够和当红明星齐木在一起八个小时，并且全程会用丝带绑着二位的手。哎，我们去，一会儿就去。是你搞的鬼吧？哎呀，妹妹，你就帮帮哥哥吧，我女神特别喜欢他签名照，所以你就帮我卖了。你要敢不去，我就把你信息卖给你前夫，你都躲了他五年了。野鸡怎么能变凤凰呢？你嫁给他这几年，他跟家里断绝了关系。我才是和他最相配的，你该拿钱退出了。好，行吧，就这一次。哎，等等，你就顶着这张熊猫脸去约会呀？我还能怎么办？最近经常熬夜，黑眼圈遮都遮不住。用这个啊，兰芝新推出的限量版猛虎红气垫，看它这可爱又红火的包装，是不是很有新年的感觉？这个小猛虎也太可爱了吧！这不就是我平常最常用那个微信表情包吗？当然，这可是跟胖虎的联名款，你的虎年限定哦。粉扑上的针孔设计，不仅上妆均匀，遮瑕效果也没话说。哇，轻薄的雾面妆感像是开了磨皮一样哎！而且它的持妆能力也很强，就算不小心撞到他怀里，也不会蹭到他身上的。哇，说不定还能俘获他的芳心呢。你，哎呀，行了，不逗你了，这个送你，赶紧带着他去见你的一日情侣吧。算你有良心，刚好我也舒服，就当本命年的好运加持器礼物了。应该就是这里了，就是他。这种报名的偶像待在一起八小时的女生，一定是每天活在幻想里的宅女。看我不用我的好运加持器闪瞎你的眼，果然小小辩解。我很。佳丽，喂，老板，我看到夫人了，你干嘛？我就是你说那个每天活在自己幻想里的那个宅女。你干嘛？不要碰瓷啊！没事，老毛病了，我缓一下。那你没事吧？你干嘛？我能干嘛？但是开始工作。哦。一日情侣，请多指教啊，女朋友，走吧。把手放开！你还要躲我多久？我们已经离婚了。我还没签同意书呢，老婆。不好意思，她现在是我的女人了。我这是什么运气啊？宝贝，你睡着了吗？哔哔哎哔。今晚在街中偶遇心中的他。姐妹们，酒吧松起。佳丽，宝宝，这不是看你感冒了，正准备跟你出去买999感冒灵吗？我是不是及时有暖心呀？嗯。宝宝，你是卡了吗？席慕，你居然敢骗我！这招真是六番了，你给我等着！